弟兄姐妹平安，我是黄其锋牧师。在今天与你共勉的时间里，我要分享信息的题目是耶和华，我一心呼吁你，第二讲。感谢主让我们学习诗篇119篇。在上一集的与你共勉，我们开始了第19个单元第一讲，题目是耶和华，我一心呼吁你，经文是145到148节。今天我们要从149节到152节讲第二部分。我先把经文读一遍。圣经说，求你照你的慈爱听我的声音，耶和华，求你照你的典章将我救活。追求奸恶的人临近了，他们远离你的律法。耶和华，你与我相近，你一切的命令竟都真实。我因学你的法度，久已知道是你永远立定的。弟兄姐妹，以上的经文有特别的祈求，有论及追求奸恶的人，有称谢神的命令与法度。以下我们逐节思想，也解释给大家听。经文149节说，求你照你的慈爱听我的声音，耶和华，求你照你的典章将我救活。弟兄姐妹，在以上的经文里，作者发出两个祈求，一个祈求是听我的声音，这个祈求是基于神的慈爱；一个是将我救活，这个祈求是基于神的典章。作者把慈爱放在前面，把典章放在后面，作者这样安排有他的原因。以下我们一起思想。第一，神听我们基于他的慈爱。作者说，求你照你的慈爱听我的声音。你问神为何要照他的慈爱听我们的声音，这其中的奥妙何在？回答，根据诗篇136篇，神的慈爱基于神的良善。136篇作者说，你们要称谢耶和华，因他本为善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诗篇136篇一共有26节，每一句话都说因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这说明神的慈爱是超越时间的，在过去的时间里神以慈爱待我们，在未来的永恒里神以慈爱待我们。约翰福音13章1节说，他既然爱世间属自己的人，就爱他们到底。神既然这样爱我们，怎不听我们的声音呢？另外，神的慈爱基于他与我们的关系。约翰一书3章1节说，你们看，父赐给我们是何等的慈爱，使我们得称为神的儿女，我们也真是他的儿女。根据这经文，我们成为神的儿女是因为神的慈爱。成长，神爱我们，神接纳我们，神收留我们，神赐我们权柄做他的儿女。我们既是神的儿女，与神有着合法的关系，有着生命的关系，神因此听我们的声音。第二，神救我们基于他的典章。作者说，耶和华，求你照你的典章将我救活。你的典章也可以翻译为你的公义或你的律法。神的典章像治国的宪法，是保护公民权益的，是给公民安全保证的。公民的生命一旦面临危险威胁，就按着宪法给予的承诺要求庇护和保护，以致不在冤枉委屈中被陷害死亡。故此作者说，耶和华，求你照你的典章将我救活。救是拯救，活是让我继续生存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作者是一位律法专家，熟悉耶和华典章的功用，在他的祈求中正确的、中肯的表达出来。你问神如何救活新约的信徒呢？还是求神照他的典章吗？回答，新约信徒的得救是依靠神所设立的宗保主耶稣基督。
在十字架上，他担当我们的罪，受了罪的审判，满足了神公义的要求，使凡信他的都得拯救。提摩太前书第二章五节说，在神和人中间只有一位中保，乃是降世为人的基督耶稣。约翰一书第二章一节说，因为在神那里我们有一位中保，就是那义子耶稣基督。感谢主，神照他的慈爱听我们的声音，照他权柄的典章救活我们，这是一个非常有学问、有思想、有功效的祈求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50节，圣经说，追求奸恶的人临近了，他们远离你的律法。弟兄姐妹，以上经文有三点值得思想。第一，作者不是说这些奸恶的人，而是说这些是追求奸恶的人。这些人喜欢奸恶，追求奸恶，图谋奸恶，成为不法之辈，攻击人，陷害人。这样的人不是一个，而是多数。第二，从上下文看，追求奸恶的人不是未曾认识神或不晓得神的律法，他们远离神的律法，乃是要挣脱神在他们身上的权柄。他们离弃神至尊的法则，是要远离通往永生之道，转向死亡的路，是要远离良善的主，去跟随邪恶的魔鬼，是要远离真理，去追求虚谎，是要远离圣洁，去活在污秽之中，是要远离保护他们的律法，去追求不法与犯众。啊，人若远离神的律法，去追求奸恶，就是走向死亡与毁灭。第三，作者大声疾呼说，这些人临近了。这些人临近意味着引诱和危险的来到，意味着罪恶与暴虐的来到，意味着遭殃与祸患的来到。作者又知道，这些人临近，许多人将受影响，信徒将受伤害，教会将冷淡荒凉，所以向人发出警告说，警醒吧，警惕吧。明显的，作者是一个警醒的守望者，是一个爱神指明的人，他有敏锐的灵，能辨认那些远离神律法、追求奸恶的人，并且观察他们的动向，留意他们的脚踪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51节，圣经说，耶和华，你与我相近，你一切的命令竟都真实。弟兄姐妹，作者除了向者们大声疾呼，他更是向神献上祷告。最可贵的是，他没有忘记为自己祷告，并且为自己的祈求是最重要的。让我们从三方面思想。第一，作者既然知道追求奸恶的人临近，虚谎、奸诈、亵渎、贪婪、不法的事就随之临到，道德必定沦落，社会必然黑暗，灵性败坏也接踵而来，神的管教和审判也变得无法避免。第二，作者知道要脱离追求奸恶之人的网罗，唯一的方法是求神与他相近。有神相近，作者将被真理、公义、圣洁、诚实所环绕、所包围。有神相近，他的心就能安稳不惧怕。有神相近，他的脚步就站稳坚定。有神相近，他就有把握和力量面临逼近他的艰难。弟兄姐妹，愿我们学习作者，既知道祸患临近，就更要求主亲近。作者的这个祈求引起我们两方面的思想。第一，作者为什么不说神啊我投奔你，而说神啊你与我相近？回答，从速度上看，神亲近我们比我们投奔神更快捷、更容易、更安慰，因为神无所不在、无所不能、无所不知。
从果效上看，神与我亲近，就好像人在千钧一发的危机关头，尝试抓着神的手，那是多么的不确定、不可靠。但若是神紧握着我的手，我们就安全了。又主，我们尝试定睛在神的身上，我们的眼睛会疲劳、会模糊、会打盹、会睡觉，但神关注着我们，神永不打盹也不睡觉，我们就有绝对的保障。所以作者的祈求显得正确、有思想、有智慧。第二，一个祈求与神相近的人，是一个心里坦然迎接神的人，否则他将像犯罪以后的亚当，神来寻找他，他充满惧怕躲藏起来，不敢见神的面，也不敢让神亲近他，那是人生最大的悲哀。第三，作者称谢神说，你一切的命令尽都真实。让我们从四方面欣赏并且肯定作者以上说的话。第一，作者是一个严谨考究神所有命令的人，不然他没有资格说你一切的命令尽都真实，除非他一一的仔细的学习了神所有的命令。第二，作者既知道神一切的命令尽都真实，就为真理发声，为神做见证，这显出他的勇敢与正直。第三，恶人离弃神的命令，转去追求奸恶，作者却认定神的命令，选择神的命令，遵行神的命令，这是真正的聪明与智慧。第四，历代有不少人称自己为属灵，所注重、所标榜的不外是自己的经验，也盼望人羡慕他，但作者所注重、所夸耀的是神的命令，他邀请人来学习神的话，默想神的话，把神的话放在生命的首位，以致在灵里、在思想中、在情感中天天经历神的话，活出神的话。现在我们看经文152节，圣经说，我因学你的法度，就已知道你是永远立定的。这句话有三点值得思想。第一，作者因为学习所以知道，而且作者在幼年时就开始学，也因此还很小的时候就已经知道，不像很多人等到年纪蛮大了才认识神，才开始学习神的法度，却一面学习一面忘记，非常挣扎后悔。第二，作者知道一个根基性的真理，就是神立法度不只是给某一个民族或某一个世代，神立法度乃是既然立了就永远坚定不得更改，更是要赐给万方万民直到世世代代的。这就是神的法度能够超越种族、文化、时间的原因。第三，很明显的，作者在这里与神交谈，像那在夜间来见耶稣的教法师尼哥底母。尼哥底母对耶稣说，拉比，我们知道你是由神那里来做师父的，因为你所行的神迹若没有神同在，无人能行。在此，作者对神说，神啊，我读过人写的千书万卷，没有一本书可与你的书相比。人写的作品有诸般的错漏，有千般的不完全，有万般需要改正和修补。人写的作品是暂时的，有文化和时代的局限，会被以后人们的作品取代或超越。但我读你的法度，从一开始学习就知道，你制定的法度是永远坚定、永不更改的，无需增添，也不能减少。因为你的知识全备，你的考虑周全，你的旨意是至终的。作者说的话又使我们想起罗马书第十一章33-36节，说，深载神丰富的智慧和知识，他的判断何其难赐，
他的踪迹何其难寻，谁知道主的心，谁做过他的谋士呢？谁是先给了他，使他后来赏还呢？因为万有都是本于他，倚靠他，归于他，愿荣耀归给他，直到永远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知道神的法度永远立定，是极大的安慰，因为我们可以安稳，不必摇动，可以安心，不必犹豫，可以平静，不必惊惶，可以笃信，不必怀疑，可以勇敢，不必丧胆。弟兄姐妹，你同意以上说的吗？做事请开始下功夫，学习神永远坚定的话。今天的信息就分享到这里。我已经决定